恒星爆炸冲击波 ，NASA 望远镜首度拍到。美国国家航空暨太空总署的摄影机首度捕捉到恒星爆炸的画面。这次爆炸发生在距离地球12亿光年远处，过程仅持续20分钟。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，恒星爆炸产生明亮的冲击波，克卜勒太空望远镜首度捕捉到其发出的可见光。国际研究团队历时3年，分析克卜勒太空望远镜拍摄的约50兆颗恒星，寻找超新星。超新星是大质量恒星生命来到终点时发生的剧烈爆发现象。恒星燃烧的亮度比某些星系更加耀眼，持续约2周后逐渐转为暗淡无光。研究团队发现，克卜勒太空望远镜拍到一颗位于12亿光年远，是我们太阳500倍大的红色超巨星发生爆炸。研究领导人、美国圣母大学天体物理学教授格纳维奇在声明中说，这颗恒星非常巨大，能轻松涵盖地球围绕太阳运行的轨道。引用2016年3月22日中央社图取自 CNN 官网。